我们目前的公宅的基地要跟捷运站要能够建立有效的接驳，能够连接，这是我会注意。靠着图文解说，台北市长柯文哲努力解释文山公共住宅未来将配合大众运输发展作为新建导向，达到纾解交通流量问题。但市议员却一点都不领情，直批计划不周详，要市府团队再好好思考。因为没有南环线，就没有你所谓的交通配套啊，就没有办法解决交通的问题啊。你刚刚不是说捷运南环线非常重要吗？那可不可以在南环线完工之后才来新建公宅？同样的，广慈现在2800户，如果未来交通配套是有问题，我们新义区切南北向的部分，那这2800户有没有可能再降低？柯文哲16号到市议会，针对公宅、交通规划、社会治安进行专案报告。他指出，新建公宅需要1300亿资金，已经向小英政府喊话寻求支持，期望4年任内20000户公宅，如果没有办法新建完成，至少也要处于动工状态。小英政府所谓的200000户里面，因此，如果土地国有土地可以无偿拨用的话，我们大概就可以省下300多亿。那剩下900多亿的营建成本，如果比照韩国，中央还补助1/3的话，那我们整个费用就降到差不多600亿。因为公宅政策提及中央，却也让专案报告发生意外插曲。市议员陈崇文要求市长签署不支持美租政策，在送条约给市长时，引起质询时间争议。蓝绿议员与议长主席吵成一团，最后在休息10分钟后，市长才再度回到台上接受质询。凯博达台北数位新闻郭正明采访报道。